点三角洲所有干员的嘲讽台词，从夯到拉排名，谁才是攻击性最强的干员？第一个红狼，回靶场多练练吧，不服那下次再来。说你不行，你就是不行。没有阴阳怪气，没有低俗嘴臭，完全是身经百战的特战队长，对对手的降维评判，人设契合度拉满，碾压感充足，只是风格过于正统硬汉，评价给到人上人。第二个威龙，你不行，下一个。我很少打这么轻松的仗，正视自己的失败，没有多余的情绪宣泄，全是强者对差距的直白陈述，轻描淡写就把对手的实力差距摆出来，正派又霸气，评价给到顶级。第三个无名，要求饶吗？好可悲，你这是无用功，你已经没有价值了。全程没有多余情绪起伏，完全以职业杀手的视角否定对手的反抗与价值，阴冷压迫感独一份，但台词多为低沉气声，惜字如金到极致，评价给到 NPC。第四个疾风，我还以为你会比我想的更厉害一点呢。拜托，认真点行不行？全程没有一句直白辱骂，却把实力碾压的不屑藏在语气里，拖长的上扬语气里藏着毫不掩饰的嫌弃，完全符合他年轻气盛的性格，评价给到顶级。第五个风衣，你这是又犯了哪门子的病？没救了，下一位。你的医生呢？放弃治疗了？不愧是三角洲第一毒蛇，语气带着满脸嫌弃的无奈感，全程没有脏话与人身攻击，全靠职业语境输出压迫感，一张小嘴跟淬了毒一样，侮辱性极强，但完全没毛病，评价给到夯。第六个左压，哎呀，你可真行，不管你行不行，反正没我行。你急了，我最喜欢看人急了。你说你惹我干嘛呢？这位也是够阴阳怪气的，台词带着点恶趣味的腹黑感，把对手的急躁破防当成观赏节目，一句你急了，精准戳中对手的破防点，嘲讽的后劲比直白放狠话更足，评价给到夯。第七个爹，我建议你找个医生检查一下前额叶功能，这并非私人恩怨，希望你能理解。竟然连嘲讽都能做到这么温柔，全程语气软和克制，没有半句直白狠话，却用专业背景与平静态度完成降维打击，风格在全干员里独一份，评价给到拉完了。第八个牧羊人，关节生锈了吗？返厂维修去吧，好好努力，万一有天行了呢？你需要重新认识自己的水平，我能感受到你的软弱。看似忠厚老实的牧羊人，小嘴像抹了蜜，每一句话都带有嘲讽意味，语气沉稳厚重，压迫感独树一帜，用最平淡的语气说最狠的话，评价给到夯。第九个乌鲁鲁，怎么你不服气？你到底行不行啊？我差点都要认真了。平时赌桥赌得这么狠的武木道长，嘲讽的杀伤力却大大下降，台词十分阴阳怪气，但语气却完全没有体现出来，整体听起来更像是在开玩笑，评价给到 NPC。第10个深蓝，好了，别在这里丢人了，真是没眼看，回家去吧。语气带着老兵的不耐烦，像是看新兵瞎折腾的直白制止，语速平缓，没有起伏，没有刻意提高音量放狠话，却比高声叫嚣更有分量，自带强势的压迫感，评价给到顶级。第11个比特，你脑子里怕不是少了几颗螺丝吧？看看你能用这堆破烂闹出点啥花样？哎呀，你们的战术理论课是体育老师教的吧？这简直和当代大学生一模一样，整体像是一个学霸在吐槽学长连基础常识都不懂，但语气轻松偏软，没有任何嘲讽的意味，完全给不到情绪释放的爽感，评价给到 NPC。第12个液氮，是你逼我的，你算了。这哥们真的会好好说话吗？高大魁梧的外形，配上磕磕绊绊的结巴语气，本想放狠话，却嘴笨卡壳，最后干脆赌气作罢，彻底丧失了击杀嘲讽应有的压迫感与爽感，评价给到拉完了。第13个露娜，打你跟打靶一样简单，各方面看下来你都不行，不要挣扎了，纯属浪费时间。完美贴合露娜清冷不傲、一击必杀的顶级狙击手定位，所有嘲讽都站在专业射手的视角输出，语气轻松松弛，根本就没有把对方放在眼里，评价给到顶级。第14个害长，万事万物皆有数，希望你心里也有。行不行啊你？我都有点可怜你了。年轻人说话真是没轻没重，几句话的嘲讽意味都拉满了，光是听到他的语气就能想象到他嫌弃的表情，谁听到这几句话都得破防吧。评价给到夯。第15个银翼，抱歉，有人预定了你的项上人头，这不是电影，孩子，这是现实。全游戏嘲讽意味最差的台词，语气里带着过来人的通透，听起来有一股看破世俗的感觉，完全掀不起波澜，评价给到拉完了。最后一个回响，你可以跟你的领导申请病假了，我处理过的文件都比你难对付，我看你比我更适合去做办公室。不愧是三角洲第一魔丸，嘲讽台词的阴阳意味拉满了，句句杀人诛心，语气平淡却充满攻击性，评价给到夯。